就平常咳嗽带血咳血，只要有咳血就有炎症嘛，你两把火在烧很热嘛，啊，舌苔都黄了，里面口渴都可以用孔正穴。好，再来呢，列缺。列缺呢，我们过去的找法是手，你看哈，手指头插起来，哦，这个刚好是手表带，你看哈，手指头，你看我这个食指，这两个指头插到这个食指之间倒数4穴，这是列缺穴。但是你不能用你的手臂去擦病人，对吧？用手长得也不一样，所以列缺穴，我们在这里开始找。首先呢，有个高骨在这边，这边有个高骨，看到没有？高骨，你摸这边会有个高的骨头出来，这个高骨之下这个穴道，我们叫做经曲。经曲之后5分呢，我们叫列缺。好，经曲之前靠近手横纹这个地方呢，我们称之为太渊，太渊穴。好，这呢又名气之会。抱歉，是脉会太渊。气会是膻中，因为这个是手上动脉的所在，太渊穴，所以那个列缺经局太渊啊，这3个穴道是并列的，这是手上的脉的地方，脉动的地方哈。那你秋天的时候轻轻一摸啊，脉是浮的，我们就知道这个是秋天得了秋脉，这个是正常的，正常的。那这个列缺穴呢，这个在找的时候就在高骨的下方，那你摸上就会有尺脉，我们叫做这个有个特别的名称呢，我们叫寸关尺，寸关尺，这个是上面呢我们叫做寸，中间叫关，下面叫尺，所以这个寸脉的地方呢是代表我们那个摸脉的时候，一般我们要摸肺脉的时候，前面刚讲的肺脉就是那个右边的寸，右手的寸脉就是肺脉，就是讲这个地方。那实际上这3个部位叫寸关尺，以后我们在讲《黄帝内经》讲诊断的时候会再跟诸位详细的介绍。我们在针列缺经局太渊的时候，都是要，因为这边有动脉，那个穴道就在脉的下方跟骨头的中间，所以我们用指甲摸上去，大拇指摸到脉的时候，把它拨开一点点，然后下针是从指甲旁边下进去，然后下到穴道以后，手指头放开来，脉就贴到那个针上面，所以脉跟针碰在一起，那个针就在点头，对啊，点头针。好，那针就下得很好了，对，你看那个针下得很好了，针就在点头。好，我下次表演给你看。好，真的那个点头不难，有个方法。那你看到他在那边头在那边动，那这是我们下针的手法。那你如果没有，你知道脉在这个地方来，那有人很笨啊，指甲没有去切，这穴道怎么下？这个列穴怎么下？就是对着那个脉一针下去就肿起来。你知道就是没有用指甲去拨它。那你指甲拨也不要太尖太细，也不要没有指甲，一点点指甲拨过来就好。太尖太细，哎呦痛！你知道这个压痛点，不是你指甲太利了嘛？那你还是指甲这个要稍微修下，你会误导我们诊断。那这个太渊穴下针下去的时候，角度是这个样子，你看到我的手刚好是这个样子，就是太渊穴下去的样子。那像手上的针，我们都是用1寸针，1寸32号，就3210，32号针1寸长度，下进去。这个列缺呢？这个列缺穴道主任脉，所以任脉有问题的时候，我们下列缺。喉咙我喉咙痛，刚好长在这个地方，喉咙痛。列缺什么？任脉，列缺穴。所以任脉的病，我们可以下列缺。列缺穴。那这个上面呢，你看列缺穴过来第3行。从列缺穴第3行最上面那边阴茎痛有没有？那什么地方不好痛？痛到那个阴茎上面，你只要记得列缺管任脉，一路从喉咙下来到阴部，通通可以治，都是列缺，这样你就不会忘掉了。那在第4行中下方，素问说：实则手对长热，泄之虚则欠缺，便移数补之执行。这个人呢，如果是长热实热症，我们用泻之；如果是虚症的时候，这个我们会有这个小便的
频尿，我们用补它的穴道，好，用补的手法，诸位知道了。如果我们要在鬣穴上做补泻的时候，针的角度同样血管避开来，我们针的角度会往前倾的，对着身体的方向，好，这样子是泻。那顺着身体的方向，顺着气脉的方向往手指头边走的话，就是补了，对不对？就顺为补，逆为泻。那砸到下来以后，你如果是逆的话，稍微推进一点，对不对？如果是补的话，顺着针砸进去以后，到了穴道以后酸，稍微提豆去，提到绿豆，提一点出来，那这是一个补的手法。虚症和实症呢，在这里看到虚症的小便这个多，实症的手掌过热，那个我们在这个书文说经络直行的都是经，旁出的是络，那列缺呢，这个穴道呢又是手太阴肺经的络穴。手太阴肺经的络穴呢，就是这个列缺，络穴，从络穴我们讲过，经和经之间有络，这个络穴就是从手太阴肺经呢，就是从这个络穴可以一直落到手阳明大肠经上面去，落到隔壁的它的表里经上面去。好，待会我们就会介绍大肠经。好，那这个人呢，这个人会有寸关子三部脉不见者，从列缺到阳溪脉见者，俗谓是反关脉。阳溪呢，我们这个你看我手食指地方按到就是列缺，中指地方按到阳侧就是阳溪。然后我们下堂会讲到这个手阳明大肠经。那这个人呢，这边摸不到脉，奇怪，这个脉没有了，这个脉怎么跑到这边来了？你一摸，哇，这个脉很大，他一边脉没了，这是经嘛，这是络，那变成精气，经气不够，络脉的气很旺，对不对？这叫做反关脉，反过来的关脉。那这个反关脉出现的时候，大于寸口3倍。那以前王叔和呢，尚未及之，光这个他们都不知道为什么要反关脉，反关脉没有病的，这个反关脉过去的名家呢，就是摸到反关脉那么摸这个脉怎么没有？摸了有反关脉，也不晓得怎么样。我会算命嘛，我知道，有反关脉出现的人，非富即贵，不是大富就是大贵，贵，非富即贵，这是一个相，一个人的相，所以一般人我们的想法是这样，他想法是那样子，所以跟我脉不一样，脉不一样，正常的人。那最近